天气这么热，是不是越来越不想要喝热咖啡了呢？是不是想要来杯冰凉畅快的冰咖啡呢？我有办法。在这种天气，别说是喝热的，连煮杯热咖啡都让人觉得煎熬。我想，也许很多人心中也会这样想的：来杯冰的可以吗？当然可以。要是可以不用自己做，那不是更好？怎么做呢？其实呢，只要准备完美冲泡瓶跟2包完美咖啡粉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首先将2包完美咖啡粉直接倒入冲泡瓶中，将常温水加至隔热杯套上缘，这样大概是300cc， 放入冰箱冷藏8到12个小时。冷藏完成后，将咖啡过滤。过滤完成后，再用冰块或冰水把它补满。大家都知道，我上班前呢会先煮一杯咖啡，然后再带去公司，里面没有咖啡味。但是最近实在是太热了，所以我改成睡前我会做一杯冰的咖啡。我只需要在上班前过滤咖啡，然后加入冰块，就可以去上班了。喜欢今天的分享吗？记得按赞、分享、订阅，还有开启小铃铛。我是小杰森，我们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是不是很想要来一杯冰喝？